力挺大的。对，而且我觉得，哎，那差不多了。就是比如说涉及到搬家呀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我是博士，我在这个海淀邮电大学。在海淀。哦，你知道这个？我知道，邮电大学。邮电大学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嗯嗯。我英文不太好，是一点点可以啊。可以，一点点。你英文蛮好的。啊，是呀。然后尝尝心脏。心脏，我觉得你保持开心就好了。啊，好。积极就行。好，没关系。对，有些东西不一定是东西要帮助你的，有时候是个人的心态。好啊，好，你听懂吗？啊，我听懂了。嗯。